还有一个交付标准的房啊，这边2套下跃，这是02，这是01。来看一眼，这个就是交付标准，没有家具，240的户型。先来看一眼，没开灯，就算了，我就不开灯了。不开灯不开空调的感觉，哎呀，这个特好！我操，这个太好了，这个不开灯不开空调的感觉。这墙面、地面，哦，这个屋子我觉得反而舒服，比开空调的舒服。卫生间、客餐厅、厨房，大的 LDK， 前面还有个阳台，这房子多好啊！哎，这个锁上了，看这阳台，这就是交付标准，这墙面、地面，哇塞，这里边还真舒服，这就是交付标准了，但是这个是没有的，这个和这个是没有的，这都是这种白色的，但是后期可以自己贴它们，其他都是交付标准。哎，太舒服了，不要太舒服哦，太好了。负1层，这是真没开灯啊！哇塞，我觉得这个层好舒服啊！这个门锁上了，我觉得这个好舒服啊！这个不开空调，我觉得很舒服哎，真的不潮湿。你看，这是交付标准，这边衣柜做的衣柜，卫生间，卫生间开的吗？哇，真不错哎！外边带花园，这个没锁。卫生间灯关了吧？关上。哇塞，这屋子感觉舒适度很高，我看看有没有湿度测试。它这个应该是比较舒服的。没有湿度。哇塞，这住着好舒服啊！这边也有衣柜，看，衣柜。这边是儿童卧室，这边可以打衣柜，对吧？好舒服，好舒服。这边是卫生间。好，这个交付的房子就看完了，整个3居朝南，完了2厅。带阳台带花园，房本240平，挺值的。完了，感兴趣的客户呢，可以给我留言，给国辉一个机会嘛，带您看看房，选个好房源，给您成交个好价格，后期让您住的也无忧，安全无忧，有保障，一路平安，恭喜发财，越来越好，幸福安康。再见，再见，再见，再见。